第277集。可惜，星罗帝国犯了个大错，就是他们没有看清你真正的实力。所以说，其实真正占了便宜的是本堂主才对。你根本不是什么普通的10万年魂兽，而是一只没能冲破瓶颈，修为至少也在199999年的魂兽，对不对？甚至你有可能都不是第一次冲击属于你们魂兽世界的那个瓶颈了，只不过最终没有成功。我很好奇的是，按照我们对人类对你们的了解，魂兽似乎只有在10万年的时候才有一次选择重修成人的机会，可为什么你却是在突破巅峰未成功之时依旧能这么做呢？这真是让我十分的好奇。放心吧，在我这里你一定会被物尽其用的，我会好好的研究你，将你的每一分力量全都压榨出来，这才能不辜负你那至少接近20万年的修为，真是太好了。说不定我还能帮你一把，让你的整体力量先突破那个瓶颈，提升到超级魂兽的程度，然后再将你的力量剥离出来。对于魂师来说，想要吸收你的力量很难，但对于本堂主来说却也并不是没有办法的。可惜的很，本堂主已经九环齐备，所以只能将你的力量给我那个天才孙子了。以后大家总是一家人。明德堂主的眼神很温柔，就像是在对自己的孩子说话似的，温柔中带着几分慈祥。噗，白色雾气突然猛然撞击了一下封神台的金色光罩，隐约中似乎有一声尖叫在明德堂主精神世界中响起似的。明德堂主脸上微笑不变，其实你该觉得庆幸，因为能够让本堂主也要如此珍视的宝物实在是太少了。你知道当一个人达到巅峰的时候最大的痛苦是什么吗？那就是缺乏幸福感。但在你身上我却有了这种感觉，而且我相信这份幸福感还会伴随我一段不短的时间。史莱克学院正门，此时已经接近正午，还是上课时间。史莱克学院门口显得十分安静，平日里会聚集在这里的小商贩们今天却都没有出现。巨大的门楼前站着5个人，站在最前面的赫然正是史莱克学院武魂系院长严少哲和魂导系院长仙灵儿。他们后面的3人分别是武魂系副院长蔡媚儿、魂导系副院长钱多多以及魂导系核心教师，也就是霍雨浩的导师樊宇。4大院长齐至，再加上一个已经铁定会成为魂导系副院长的樊宇，这样的阵容不可谓不庞大，但却并没有其他老师的陪同。他们都微微仰头看向远处的天空，静静地等待着。终于渐渐的，远处天空中那一道道细微如黑点的身影渐渐清晰了，就在他们的目光注视之下徐徐下降。他们回来了，严少哲脸上顿时流露出了微笑，仙灵儿却已经迈出一步。终于回来了，他的眼眸之中流露着明显的兴奋，也出奇的没有像往常那样无论何时都和严少哲针锋相对。是的，他们5个人就是在迎接史莱克学院的英雄们归来。一道道身影飘然落地，首先映入眼帘的就是不修边幅的玄老。玄老大手一挥，2张担架被后面落下的人接住，担架上
徐三石依旧处于昏迷之中，江楠楠却是清醒的。此时的他在看到那巨大门口上的史莱克学院五个字时，不由得激动地落下泪来。尽管离开只有不到两个月的时间，在这两个月以来，他们却都经历的太多太多了。贝贝和戴月恒接住了徐三石的担架，而后面的霍雨浩和王东则接住了江楠楠的担架。每个人眼中无不闪烁着激动的神色，尤其是年纪小的几个人，也同样是泪光隐现。经历了那么多的艰难，他们保住了史莱克的荣耀，而此时此刻，他们终于回来了，终于又看到了那熟悉的大门。孩子们，欢迎回家。严少哲五人大步上前迎了过去，一边说着，五人先向玄老行礼，然后就来到了载誉归来的史莱克战队众人面前。严少哲和蔡媚儿还好些，勉强能控制着自己的情绪，但后面的樊宇却已经忍不住了，快步冲上去，一手一个分别拉过何彩头和霍雨浩，仔细地看着自己的两个宝贝徒弟，在确认他们都是完整之后，这才大大的松了口气。何彩头哽咽着道：老师，我们没给您丢人，没给咱们史莱克丢人。樊宇看着他，再看看另一边已经泪流满面的霍雨浩，用力地将他们搂入怀中。傻孩子，老师根本不怕你们丢人，老师只希望你们平安归来呀。这段日子对樊宇来说实在是太煎熬了，否则按道理他也不应该出现在这里，毕竟他还不是魂导系的副院长。自从正选队员那几人重创归来后，樊宇的心就没有一天平静过，尤其是在穆老决定就让史莱克战队以残阵出战全大陆高级魂师学院斗魂大赛后，他心中更是忐忑。他很清楚，全大陆高级魂师学院斗魂大赛可并不是绝对安全的比赛，几乎历届都有伤亡出现。他一共就两个嫡传弟子啊，樊宇和周一到现在都没孩子，他早已将何彩头、霍雨浩当成了自己的孩子看待。有几次他都想要前往星罗城，却被钱多多拦住了。此时两个弟子终于回来了，樊宇又怎能不高兴呢？一时间这位往日的铁汉泪水也是控制不住的流淌而下。四大院长先后与众人握手，然后亲自引领着他们回归学院之中。一条小船早已等在了海神湖畔，众人面面相觑，有些惊讶地看着众位院长。严少哲微微一笑：呵呵，你们为学院付出了那么多，以残阵参加全大陆高级魂师学院斗魂大赛，并且获得了最终的冠军，这份功绩将永远地记录在史莱克学院的历史之中。经海神阁会议决定，你们的奖励将在海神岛上的海神阁发放。霍雨浩、王东他们不知道海神阁是什么地方，但戴月恒、林洛尘却很清楚啊，顿时大吃一惊。海神阁不但是史莱克学院的最高议事之地，同时也是史莱克学院的真正藏宝库，所有属于学院的机密都在那里。平日里除了海神阁宿老以及四大院长之外，是没人能够进入那里的。能够进入海神阁，这可是一份了不得的荣耀，至少戴月恒和林洛尘都没听说过曾经有哪位学员被允许进入过。哪怕是上一届代表学院获得全大陆高级魂师学院斗魂大赛冠军的学长们也同样如此。众人纷纷上船，严少哲亲自检查了一下徐三石的身体状况，当下表示要留他和江楠楠在海神岛上疗伤。霍雨浩虽然也听说过海神阁，但对海神阁
确实没有太多的概念，但即将登上海神岛，他的心情依旧是紧张而兴奋的。海神岛上可是有着号称全大陆最强魂师摇篮之称的史莱克学院内院呢、啊、以他和王东潇潇这样的年纪就能登上海神岛，就已经足够他们兴奋的了。海神湖的面积很大，比史莱克学院剩余所有地方加在一起还要大上许多。穿行一刻多钟，穿过水雾，他们才渐渐看清这座岛屿的样子。海神岛看上去只有大约两平方公里左右的样子，上面并不平坦，反而是一座小山般的样子。各种亭台楼阁修建其上，这些平日里都隐藏于雾气中若隐若现的建筑，真实的出现在外院弟子们眼前时，他们眼中的激动之色不禁更加强盛了几分。尽管这一切都是陌生的，但对他们来说也同样是传奇的。严少哲并没有让人先将徐三世抬去休息，而是带着他们沿着一条石板小路向海神岛深处行去。海神岛上十分安静，似乎并没有什么人生活在这里似的，一切都是那么的平静安逸，仿若世外桃源一般。隐藏于各种高大植被中的亭台楼阁秀美而雅致，虽然只是第一次来，但霍雨浩却一下就喜欢上了这个地方。这里的植被几乎至少都有上千年的历史，有些大树甚至高大百米。走在小径之间，不但空气清新，更是将众人的视线遮挡住，大有几分不识真面目，只缘身在此山中的感觉。时间不长，他们已经循着小路来到了接近山顶的位置，一座楼阁随之出现在众人视线之中。那是一栋三层小楼，楼梯本身呈褐色，全木质，古朴中带着几分沧桑。如果仔细看，又能发现这小楼本体的木材上有一种近似于油脂般的光泽。三层小楼一共也就十米高的样子，毫无恢宏雄伟的感觉。但是就在其一层入口的正上方，却有一块黑色的匾额悬挂其上，三个烫金大字标示着他的身份——海神阁。看到这三个大字，众人不禁都有种肃穆的感觉。按照距离来计算，海神阁所在之地不但接近山顶，同时也是整个海神岛中心的位置。严少哲在海神阁门前停下脚步，转过身，面带微笑地看向史莱克战队众人。我之所以没有让徐三石和江楠楠先去休息，就是希望他们也能拥有这次进入海神阁的经历。做出解释之后，他这才转身面向海神阁躬身行礼。老师，他们回来了。听到老师这两个字，众人都是大吃一惊，哪怕是身为内院弟子的戴月恒和林洛尘脸上也都是震撼之色。严少哲身为武魂系院长，在内院弟子们心中地位也是十分崇高的，哪怕是玄老，因为本身职务的不同，在学员们眼里也不如他们这位严院长重要。可他们却万万没想到，严院长的老师居然还在世。都进来吧。苍老的声音响起，紧接着令所有人无比震撼的一幕出现了。就在他们面前，前一瞬还完全不起眼的海神阁三层小楼突然毫无预兆的亮了起来，灿烂的金色光芒瞬间绽放，令整座小楼完全变成了金色，就像是一座用纯金修建而成的楼阁一般。